但是你们想想，那个无神论者不就是这些东西吗？他无神论者脑子天天想的不就这些东西吗？他见了神他都不知道问什么好啊。后来我就提醒他，我说你赚多少钱将来不得也得死吗？我是提醒他了，结果没想到啊，他好像突然明白的样子哈，哦，明白了明白了，我要求长寿。哎呀，我心里边就可怜他怜悯他，也不能怪他，因为他真的不懂神能做什么，因为他不认识神，也就不认识神的能力。你不懂得什么叫神，你不知道神有多大的恩典可以给你，他是宇宙的创造者，他让太阳发光，他让地球围着太阳转，他让地球上百物生长，他让空气围绕着你给你呼吸，他让我站在这对你讲话。你知道神多伟大吗？他可以把你打碎了然后祝福你，等你伤愈以后比过去更美。神真奇妙啊。所以我这个朋友他不懂得神，不懂得什么叫神，他就只知道要钱然后要长寿。我就跟他讲，我说你怎么就不懂得向神要永生呢？他是神呢，你别忘了站在你面前的不是克林顿，那个时候是克林顿当总统啊。站在你面前的是宇宙的创造者，你怎么跟他要钱呢？要钱你可以向比尔盖茨要都可以的，要长寿你可以向医生要，但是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神，你还不紧紧抓住这个机会要世界的人不能给你的东西，只有神能给你的东西。我说你要永生啊，你知道我得了这个神的祝福之后，我才知道啊，神给我们的祝福都是这个世界不能给的，凡是世界能给的你自己向世界上去挣吧，去努力吧，去奋斗吧，你都能得到的。坦白的讲哈，不信耶稣的人比咱们基督徒挣钱的更多很多呀、啊、很多大富翁他们是基督徒吗？不是的，他们在世界上很精明的啊，他们可以用各种手段赚钱的，你赚得过他们吗？啊、哦，不是的，我们所得的祝福不是这世界的，像圣经上说，我们若是靠着基督只在今生有盼望，我们就比众人更可怜，更可怜。所以神要给我们的是超乎我们所思所想，出人意料的应许啊，就给了我们。当神把你带到这个营地的时候，他要赐给你的是什么呢？难道是仅仅三天让你游山玩水吗？三天啊，有个新鲜的感觉吗？不是的，他要把他自己给你，把他自己的祝福，把他自己的能力给你。你可能想到这也不可能啊，哪有这种事呢？你知道天使神借着天使去见玛利亚的时候，她还是个处女，当天使说你要怀孕生子啊，她是上帝的儿子，你知道玛利亚的第一个反应也是，哪有这种事呢，我还是个处女啊。但是你知道神的应许总是超乎你的预料啊，神的应许就是很神的，很神的，神的话一出来就是很神的，带着能力的啊。所以每一个应许你们看圣经上都是这样，我自己也是这样啊。当神这个跟我说话的时候，那时候他就告诉我，你现在所经历的一切的痛苦流离都不算什么。你知道这对我来说这种感受是不可接受的，因为我的感受非常的沉重，非常的痛苦，我现在那个痛苦挣扎中我不能自拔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一读圣经，我心稍微一敞开，神的光一光照我的时候，他竟然给我一个经历，一个灵魂的经历，说你现在所经历的一切都不足挂齿啊，都微不足道，不用在意。他就让我的心归向一个特坦然的境界，我确实那一刹那归向了，但是一清醒过来又回到沉重的现实。我明天如何我不知道，这个现实很残酷的，但是我一读圣经，一来到神面前，立刻就觉得好，那都是小事，别理他。等我一睁开眼，我不理行吗？我还是得理啊。所以我们很多人可能也有这样的情况，哦，这个一听神的道心里一感动啊，神啊你太美好了啊，但是一睁开眼回到现实，哎呦这么多麻烦。
你看，但是你要相信神的应许，这个摊子在这躺着啊，他万万也想不到来了一个他不认识的人站在他面前说你要痊愈吗？他会愣的，我想你在那儿也会发愣的。神给你的应许你不要惊奇，你不要以为是童话，你不要以为是幻觉，你不要以为是不可实现的梦，不是的，是神，是神，神在你面前显为神，显为神。这是我讲的第二个出人意料哈，出人意料的机遇，然后神给你出人意料的应许。第三个，出人意料的要求。哦，神给了你伟大的应许，是你人间没有的啊，是你做梦都想不到的。但是接下来神要向你提要求，神向你提的要求也是出乎你意料的。你看这个神向这个摊子提的什么要求？什么要求呢？赐给你的是什么呢？难道是仅仅三天让你游山玩水吗？三天啊，有个新鲜的感觉吗？不是的，他要把他自己给你，把他自己的祝福，把他自己的能力给你。你可能想到这是不可能啊，哪有这种事呢？你知道天使，神借着天使去见玛利亚的时候，她还是个处女。当天使说你要怀孕生子，啊，她是上帝的儿子。你知道玛利亚的第一个反应也是哪有这种事呢？我还是个处女啊。但是你知道神的应许总是超乎你的预料，啊，神的应许就是很神的，很神的。神的话一出来就是很神的，带着能力的，啊，所以每一个应许你们看圣经上都是这样，我自己也是这样，啊，当神就站在这儿对你讲话，你知道神多伟大吗？他可以把你打碎了然后祝福你，等你伤愈以后比过去更美。神真奇妙啊。所以我这个朋友他不懂得神，不懂得什么叫神，他就只知道要钱然后要长寿。我就跟他讲，我说你怎么就不懂得向神要永生呢？他是神呢，你别忘了站在你面前的不是克林顿，那个时候是克林顿当总统啊，站在你面前的是宇宙的创造者，你怎么跟他要钱呢？要钱你可以向比尔盖茨要都可以的，要长寿你可以向医生要，但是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神，你还不紧紧抓住这个机会要世界的人不能给你的东西，只有神能给你的东西。我说你要要永生啊，你知道我跟我说话的时候，那时候他就告诉我，你现在所经历的一切的痛苦流离都不算什么。你知道这对我来说这种感受是不可接受的，因为我的感受非常的沉重，非常的痛苦，我现在那个痛苦挣扎中我不能自拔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一读圣经，我心稍微一敞开，神的光一光照我的时候，他竟然给我一个经历，一个灵魂的经历，说你现在所经历的一切都不足挂齿啊，都微不足道，不用在意。他就让我的心归向一个特坦然的境界。我确实那一刹那归向了，但是一清醒过来又回到沉重的现实。我明天如何我不知道，这个现实很残酷的。但是我一读圣经，一来到神面前，立刻就觉得好，那都是小事，别理他。我得了这个神的祝福之后，我才知道啊，神给我们的祝福都是这个世界不能给的。凡是世界能给的，你自己向世界上去挣吧，去努力吧，去奋斗吧，你都能得到的。坦白的讲哈，不信耶稣的人比咱们基督徒挣钱的更多很多呀，啊，很多大富翁他们是基督徒吗？不是的，他们在世界上很精明的啊，他们可以用各种手段赚钱的，你赚得过他们吗？不是的，我们所得的祝福不是这世界的。像圣经上说，我们若是靠着基督只在今生有盼望，我们就比众人更可怜，更可怜。所以神要给我们的是超乎我们所思所想，出人意料的应许啊，就给了我们。当神把你带到这个营地的时候，他要啊，但是你们想想，那个无神论者不就是这些东西吗？他无神论者脑子天天想的不就这些东西吗？他见了神他都不知道问什么好啊。后来我就提醒他，我说你赚多少钱将来不得也得死吗？
我是提醒他了，结果没想到啊，他好像突然明白的样子哈，哦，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我要求长寿。哎呀，我心里边就可怜他，怜悯他，也不能怪他，因为他真的不懂神能做什么，因为他不认识神，也就不认识神的能力。你不懂得什么叫神，你不知道神有多大的恩典可以给你，他是宇宙的创造者，他让太阳发光，他让地球围着太阳转，他让地球上百物生长，他让空气围绕着你给你呼吸，他让我